动啊，我看到他们在俄罗斯写的一些通报，他们的通报就是说各位大家早上好，所以我怎么样呢？样化哺乳啊，这边跟大家说晚上好，让大家呢也知道每个地方有不同的一种问候的方式。那这种不同问候方式，就跟我们彼此的生活一样，就是接触到新的这些动作呢，或许可能会觉得不是很习惯，但是几次以后呢，就习惯自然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不管做什么事或者生活习惯的改变都一样，刚开始一定是不习惯的，但是一段时间以后就是自然。同样的，我们在学习礼节过程也是一样如果说是刚学习一种新的礼节那跟我们以往所做的不太一样，那相信每个人在刚接触的时候也是不习惯，但是几次以后呢，就自然的。所以我们在学习像这个东西呢，刚开始一定要有那一种毅力几次以后自然的就可以做得很好。我们经过了这么长的时间来我们这边跟大家研究我们堂里面的一些礼仪，那我想一定有一些同修一定会发现到，我们这次的礼仪的统整，不只是在统整我们每一个同修之间的礼仪这些动作呢，比如说同修会有不同的动作，我先把它统整成相同的动作。除了这个横向的统整以外，我相信一定有师兄师姐们发现，我们还统整了什么？我们堂里面本身各种礼节的一致性，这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公益的时候是以这样的一个手掌贴在这个手这边，那这个手掌同样的拿起来就是我们什么样？合掌的一个姿势，对不对？也是一个合掌，也是一个礼拜的姿势，也是我们叩首的时候手放在什么呢？垫上的一个姿势大家可能会发现，因为我们这个姿势是持香的抹娘来还有恭敬一照，这是一种姿势来持香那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传香也是这种姿势，这是这样的一个姿势，是有些稍微改变而已，对不对？那可能今天我们要谈的一些诵经方面，大家会发现，我们传经本、拿经本也是这样一个姿势可能大家也发现我们刚开始呢我们的中古生就位还有复位的时候的三跪九叩礼，跟我们三才要进到内堂，还有出来又有三跪九叩不一样的。那我们现在怎么样？把它统整的怎么样？三跪九叩都一样的。我们堂里面的三跪九叩这是一样的。那原来呢上个礼拜我是想再把我们的阶下生把它统整一下那因为阶下生本身应当是最注重礼仪的，为什么？因为阶下生是代表我们堂里面的所有这种师兄师姐，在恭接恭送所有莅临我们本堂里面来登台服软的这些仙佛所以这里来讲呢，它应该是最注重礼节的。就像我们母娘灵堂我们的恭接好听一照，我们堂里面的福佑正神要不要远到10里外去跟他迎接呢？我们的城隍真神要不要远到5里外去跟他恭接呢？都要。所以这些都是特别是有礼节的。但是原来我们的阶下生的礼节呢，坦白讲，第一个不一致，第二个我觉得呢，恭敬性不够。所以我把它统整的时候，我们的阶下生呢，最前面的一组跟最后的一组要行三跪九叩所以这样就跟我们的中古生跟我们三禅一样的，前后都怎么样？有三跪九叩，这是一种统整。那同时会配合这样一个变更呢我还拜托我们内堂的三禅呢，当出来的时候呢，也是一样把它统整收。等内堂的这些文具收拾完了，大家才一起鞠躬，然后陪着就跟着我们圣望体会灌出来，这样也很有秩序。就像我们要进内堂一样，全部一贯的进去，要出来是一样一贯的出来，不会有些人出来有些还在里面。那为什么要这么做？除了刚刚的以外呢，
还是什么？因为有时我们如果是有见体的话，可能内堂人也出来了，那我们接教生要写上柜子扣收里没有写完，内堂人也出来，所以趁着这个机会，内堂把里面的东西整理完以后，内堂人也出来，那接教生的上柜子扣收里一样也是差不多结束的。这因为我们场所比较窄，不能同时有两组的一种行李地方，所以变成这样一个稍微的变更。不过上个礼拜天我从书堂所那边获得一些信息就是我们同修跟他反映说这样不太适合怕会有人会跌倒，所以这个时候我想既然同学们不喜欢，那我干脆把我们接教生前面的那一组跟后面那一组，现在是只有这两组的一个3跪9叩礼呢，给它取消掉。但是又有同学听到我要取消了，又极力的建议说很好，不要取消，所以我是很为难。但是我觉得呢，还是给它取消，因为大家既然有些人有意见而且透过书堂这边表达了，我想还是给它取消掉。所以我对于原来的这种视力不周造成的同学们的一种纷扰，我觉得很抱歉。那我们现在把它改成了怎么样呢？改成了第一组跟最后一组，我原来3跪9叩首礼就直接怎么样？持香参拜就好了。持香参拜就好了。这样呢，就把它简化掉。跟我们整个堂里面的礼仪虽然不是很一贯，但是呢，我想我真的会担心，这个同学们这个跪下来之后跌倒，怕失礼。不过呢，我们没有行3跪9叩，但是当我们接驾之后，一样要持香跪下来。所以这些动作，我们同学呢也要注意一下，不要真的跌倒了即使我们把前面后面这两组的3跪9叩礼取消掉了，但是我们接驾送驾还是要跪下来，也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不要跌倒。那我为什么想把我们堂里面的整个架构的一个统整成什么呢？最主要是一个叫做统调就像我们看一张画一样，一张画你看它色彩缤纷色彩非常的多，但是你跟它看，如果这张画色彩缤纷的话，你感觉上心里很乱，表示这张画不是好画。但是这张色彩很缤纷，很多的色彩，你看起来很舒服，这张画就是有统调，表示它色彩非常多，但是它有一个主调在里面一个主调在里面。那同样的道理，我们堂里面礼仪很多种礼仪，但是在这么多的礼仪里面，我们都有一个基本的架构在里面，一个基本的精神贯穿在里面，这样就是像画一样的统调。虽然多，但是不杂不乱，同时呢，大家也好学习这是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在里面所以我们也是看事情，不是只有看个别的就像我们到森林里面，就看到树木一颗一颗给它雕好，外面的形就看到了。我们不但要建树，也要建什么？也要建理。树跟理同时要兼顾，内跟外，细微的、整体的都要兼顾这是我们最主要要表达的一个特色。好，那今天我们就继续来谈我们的诵经。因为时间关系前面的诵经之前，我们一个持香礼拜这一部的禅香以前讲过了，今天要做一个演练但是因为来不及时间的关系，所以前面诵经之前的持香这一部分我们就不再讲。但是我要提醒一下，当我们传香的时候呢，我还是希望我们是有专人来传香。如果这边是有2排的话呢，就有2个人来传。那万一每一排的话人数多的话，我们可以有4个人，前面一个传，中间就一个传，这样速度就快了。我们传香一定要很有礼貌的，这非常的重要。再来，我有拜灯拜师节，就是我们刚传的香呢会放到前面，这样大家动作会快一点那大家要注意一点的是，我提醒一下，我们持香，当我们香传过来，接下来我们就要把香放在哪边呢？是在什么？眉宇间的前方20公分的地方这一点请大家特别再提醒一下自己这个要特别要注意一下了。那在我们诵经这一部分，我也会请2位师兄师姐来帮忙一下，因为我已经非常时期了，
就是在诵经的时候呢，妈妈提醒大家动作不是跟我们一致的提醒一下。我想提醒几次以后，大家会比较一致哈，因为我们已经进入非常时期，不这么做呢，可能要在我们到大陆之前要统整起来，可能会有困难，所以只好先牺牲目前的一种庄严，来达到以后真正的一个庄严。那今天我们诵经部分要谈的大概可能会有些改变，今天白师姐也有展现出来的。以往我会发现说，我们开始诵经的时候，我们的主题生已经传香的，要礼拜的，大家才在那传经本，变成混乱。有时呢，主题生已经在上拜年了，大家应该在传经典，不恭敬啊。所以这边我会拜托我们的将来的师姨就是在诵经之前，已经上完香，行完30公里后，我们这本来会练说恭诵什么经再传香，这时候我们可能会变更一下，恭诵什么经，下面呢再传一个什么，再加一个什么呢？传经典。这时候大家就来传经本，传经本。这本传好后呢，我们请师姨，就是师姨呢，再接着什么呢？在这再传香，就是我们先把经本传完以后。再来传香，那我们传经本，拜托，是要放来一份经典过来一下。黄师兄厉害他没有讲到做得很好。我们传经典呢，我们动作。传经典的动作就跟我们传香一样，所以看到了师兄师姐可以起立一下。我们还是一样，跟传香的姿势是一样的。这个上臂呢，很自然的下垂就靠到我们的头呢，身体两侧。我们的下臂往前倾斜多少呢？45度，就是跟我们传香一样，也是拿在头呢。经典的什么两端要传出去的时候，1公里，然后递出去的递出去的，就是我们传经本也是这种方式来传我们不要再像一般人就这样传这样传跟这样传，我想大家马上可以看出来，给你感觉是不是不一样呢？所以我们希望我们是这个样子来传。抱歉了，再一本给我了。那我们传经本的时候，如果是刚刚只有一本的话，很简单，就像刚刚黄师兄传给我的一样。递出来的时候呢，我们接的人还是双手从内侧，对不对？但是我们如果是很多人这样在做的话，传的人是不是会拿了很多经本呢？会不会呢？会。这个时候，我们建议的话，就是接的人就怎么样，变成一个姿势，一手在上，一手在下。拜托来，黄师兄来。他现在传给我他要传给我。好，我要接呢。大家看一下，他这一种姿势要，我这手拨过来就持正了。那传的时候，我是一个建议我们都是以从内侧看过来是这样正的，所以在我们男生这边可能是这样，在我们女生这边可能是这样。那拨的话手可能会不一样。现在传给他了，现在好。那现在我这边假设是男生这边的，我拨的话就不一样了。现在我变成什么呢？右手了，对不对？是右手了。那在我们女生这边拨的时候是用什么？左手。那其实看起来都是一致的，为什么呢？我们这边的话都是用里边的手，这边也是用什么呢？里边的手，对不对？那这一边的话，我们就跟指向一样，因为大家会右手比较习惯，就是用右手来拨，把拨就拨下来了。好，这样传经典没有问题，我们先练习一下好了。我先请师兄们拜托一下，先送到这个往前倾斜45度，对，就是这样而已这一刚没有讲，抱歉。那大家呢，追到经本以后。
一拨过来以后，马上转正，就变成这个姿势了，懂不懂？有没有问题？我们接到肩滚以后，一手上一手下，拨过来以后，马上转正，马上就变成持肩滚的什么呢？姿势。这个姿势也跟我们持香一样，这是我们玉帝下了这个玉诏，我们封建玉诏，还有母娘离场的时候，我们持香是不是这样呢？是不是？那我们这个姿势也是一样的，这是我们接了肩滚以后，我们就把它变成这样。那我们接香是不是接着香以后马上就变成这个样子，那是香的呢？也是一样的，是不是？所以我们这个其实都是一样的哦，都是一样的，我们就变成了这样。那我们持肩滚的话，就是这个样子，很自然的啊。这个手呢，下面这边是往前倾斜45度。那我们在诵经的时候，我们的姿势也是这样。那我们就是翻开以后也是这个样子，就是这样而已，就是这样。因为我们手有撑在这里，对不对？有撑在这里。好，那我们拿肩滚礼拜的时候，我们也是以这种姿势，我们不再以这种姿势，因为太多大家会不齐。我们持肩滚礼拜有很多很恭敬的姿势，比如说举到眉间进来，但是我们持这样都往上拿。第一个，大家动作不会一致；第二个呢，很多人没有这种习惯，到时候你打啦，我们要重整反而会乱的。所以倒不如我们把整个动作把它简单化但是我们不失礼。好，为什么不失礼？大家看一下，我们持经文这样。要礼拜鞠躬的时候，我们同样俯身45度角啊，我们一样可以感受到那一种很虔诚的一种敬意。虽然这样敬意会更好，但是呢，第一个大家持起来的动作不一致，第二个高低又不一样的。在这边往上往下的时候呢，把它变成了什么？乱的。所以我们把它简化、简单，大家容易做，就容易调整起来。这样有没有问题？好，我们这边先谈，再来。刚刚那个我们传经，现在练习一下传经本，然后大家拿到经本以后，马上把它转正，变成了持经的样子。好，我们先两个人一组，这是2本一组，这样来练，好不好？比较快。这李医生呢，施礼生呢就把香传过来了给主地生，主地生这个时候他会行3拜礼，这个时候呢，照常我们可以陪着一起来礼拜，但是我想我们不要，为什么不要？第一个，因为这个时候我们前面的这些诵经人员有些还没有办法就定位，为什么没有就定位？因为施礼生还站在这里，所以这边还有一些人没有办法就定位。如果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礼拜很会乱，而且呢，我们主地生在行3拜礼的时候没有口令，大家要跟着做，一定会相当的乱。那这部分我们为什么觉得是可以取消掉？因为当施礼生主地生行完3上3礼以后，我们这边是不是会有敲有音，行个3拜礼呢？会不会？这个时候大家就要跟着做了。所以在主地生在行3上3礼的时候，大家以什么姿势？持经本恭敬的姿势。以前我们是这个时候很多人在传经本，传得乱七八糟的。我们这个时候记住，一定要拿着经本，恭敬站好。再来是这个前面的诵经人员是不是会就位的？会不会敲有音，然后行3叩拜礼，对不对？这个时候大家跟着诵经人员行礼，但是这个要拜托大家的就是，这个时候前面的3跪拜礼，他们会比较久，所以这个时候我也拜托我们2边的师兄师姐拜礼的时候要跟他们同样一样的时间，这样才显现的什么？我们的恭敬心。好，前面3次的话，一下去了，我们跟下去，然后上来一样上来，但是3拜礼、3叩礼、3叩首礼完以后，最后一次他们只有怎么样？叮的一声，这就是拜，所以这个时候大家是怎么样？只要一拜就好了。这样大家来问一下。我们本来要实际演练，不过没有时间啦。好，再来，这个时候大家还是要把肩本翻开，绝对不要翻开哦，不要翻开。什么时候开始翻开？这个时候白师姐会怎么样？他会说恭诵某某经，对不对？
这个时候大家才把经本怎么样翻开？我们本来是这个样子的嘛，翻开的时候，我们就直接怎么样？翻开这样持经就好了，对不对？还是前的时候已经会念了恭诵什么经，这时候大家就才把经本翻开，不要翻开经本，在我们前面的这位师兄师姐啊，在叩拜礼的时候，大家要翻开经典，根本不用，我们还是一样一致的经本合着，等还是起，对的，恭诵啊，玉华普度圣经，这个时候大家才怎么样？同一个什么翻开经本，这样才会一致，会整齐。好，那师兄师姐们先请坐啊，先请坐一下。好了，开始了。再来的话，一般会上香站。上香站的时间，上香站的时候，是不是前面这边的话，在礼佛的时候、礼拜的时候，会不会皈依什么圣真的时候，会不会拜的时间比较长呢？是不是？在前面刚开始上香站，是不是会跪的拜的比较长呢？主祭司也会跪下来。我们的旁边的师兄师姐礼拜时间就跟他们一样的好，这时候会比较长。那我们结束的时候，在结束的时候啊，还经站的时候，会不会有一个又皈依什么或者什么礼拜什么神有没有？那时候我们这边也会跪下来，主祭司也会跪下来，对不对？主祭司会跪而已啦，旁边的也一样会叩拜，但是这个时候大家一样会比较什么呢？慢一点，这个时候也是跟他一样，就是前后这两个时间大家跟他一样，就跟着我们的主祭司一样，时间慢一点，就是鞠躬下去一拜的时候呢，不要马上起来，跟着他同时起来啊。这样表现最大的恭敬，就是刚开始跟结束的时候，我们是这个样子。其他的时间呢，大概就是以正常的怎么样鞠躬的速度就可以了。好，再来，我们在公练的时候啊，公练经典的时候，我们练到中间啊，比如说刚刚唱的，那我们唱的时候单数句。比如说第一句，是不是我们的中间的主祭生会怎么样行礼？这个时候我们男生要行礼，还有什么呢？后面这一排呢，是不是也要行礼呢？也要行礼哦。这是单数句，第一句、第三句、第五句的时候，前面的主祭生跟后面的女祭生跟我们这边的什么男生都要怎么样行礼？就是12经典的怎么样呢？就一般正常的速度怎么样？啊，这样就好了。那我们那个要统一啊，天主一生的庆声啊，他一敲，大家同时怎么样？对，敬礼。不要他还没有敲，我们就敬礼了。好，那偶数句就是第二句、第四句是什么呢？主祭生旁边的这些诵经人员是不是要顶礼呢？还有我们的什么师姐们也要顶礼。好，这样大家特别记住一下。那有些经典在唱的地方，他会画什么签的记号，大家会看到了哦，什么时候是这边，什么时候是这边，对。但是有些经典就没有了，所以大家会乱掉了。啊，被子的有时这边敬礼，有时这边敬礼，乱掉了。不是啊，我们不是在唱的时候会有典礼吗？好，那在典礼的时候呢，比如说今天我们玉皇普度圣经，我们会比如说那一定会照阴阳，大家是不是要开始唱了？是不是？我现在讲的地方，用唱的地方，好，那这个跟我们玉皇普度圣经来讲，下面圈都是一样的，大家会久了会搞不清楚，到底是男生要敬礼还是女生要敬礼，到时候他看我看，乱七八糟的，因为久了就会乱掉，不可能每个人都记住啊。我们前面诵经人员，我们的主祭生，他一直要注意庆生，什么都要注意，他一样会乱掉，所以我是建议白师姐，我们把那个没有做记号的经呢，拿几本做记号，就给前面这一排诵经人员使用。将来诵经完，这几本经典就怎么样收在一个地方啊？同学们就不要再把它拿到那边去了。
以后呢，大家什么时候要敬礼，就看我们的主祭生，看我们的什么呢？前面的这诵经原理，主祭生一敬礼，我们的培祭生跟师兄怎么样，就跟着敬礼。我们的主祭生以外的其他诵经原理敬礼的时候，我们的师姐就跟着怎么样敬礼，这样才会整齐。好，所以我拜师姐啊，这样来处理一下，这个要麻烦拜师姐。但是就是诵完经以后，这些经本另外处理啊，不要啊，大家看到了，不要把它拿到这边来了。好，再来我们在诵经的时候，啊，有时会某些特殊地方，譬如说有什么圣号什么，会听到一个庆声，大家会怎么样？也是一起恭礼，对不对？这个时候我拜托我们的师兄师姐，就是我们听到庆声才怎么样？提供给你，没有听到庆声，千万不要怎么样自作主张，也不要说今天某某人当主持，他有在敲，那现在换某某人在主持，他没有敲，我觉得说一样的自动的这个给你，那变成大家会乱掉了。好，所以我们一律听到庆声的时候怎么样才典礼，这样才有仪式。至于说啊，主祭生他们什么时候要敲，他们自己会斟酌。我们其他人也就不要跟他们怎么样过问，因为他们有他们的考量的地方，懂不懂？我们唯一要做的就是听到庆声的时候，我们才典礼；没有听到庆声，千万不要自作主张给他典礼，也不要说某甲他有敲磬，某乙没有敲磬，那某乙都没有敲磬，某甲敲磬，我就不提供了，就不对。不管怎么样，有庆声就提供，没有庆声就怎么样就不提供。我们不要管什么人有敲，什么人没有敲，我们不管，只要我们只要听到庆声一提供，这样就会怎么样，就会一致了，不然就不会一致啊。至于主祭生他们怎么敲，他们有自己他们的理念、他们的看法，他们会自己会统整，我们不要去过问，懂不懂？啊，不要提出太多的意见来啊，因为那不是我们做的事情。啊，母娘，不是母娘，我们念宫内的黄母经典，念完以后我们都会送母娘的圣号，对不对？这个时候我们要不要提供？我想就跟着主祭生做，因为这个时候我发现有些人提供，有些人没有提供，一样不乱的，是不是？我们就统一，主祭生有提供，我们就跟着怎么样？因为主祭生站在前面嘛，我们大家看着他，这样就有办法一致了，好不好？好，这里办法同整，不然我要同整起来实在是不太容易。还有另外就是我们拿经典的方式，我们拿经典的方式是有很多人都会甚至这样折过来。坦白讲，我们看到正式的场合，在正式的场合，不管是在政府机构也好，或怎么样，正式的场合，我们也可以看到的，没有人拿书或是拿资料的，是拿对折的，从来没有看到这样的，一定是摊开，对不对？一定是摊开。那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比如说我们的大悲咒，它是印本大本，那现在有些师兄师姐一样都拿的都是怎么样呢？是对折啦。那我也请教了我们堂主。还有参考了一下我们法师之理解还是怎么样？我们按照礼节来，都怎么样？摊开了啦，懂不懂？我们都摊开了啦，摊开了啦，因为堂主这么讲，我们按照堂主意思来做，而且这是什么呢？真正什么呀？正确的什么？正确的拿法，懂不懂？就是摊开以后，我们还是像持经文一样，对不对？这是一个正确的方法，我们就把它改过来那个我知道堂主其实对礼节很有研究很多我跟他请教，他讲的都是最好的，非常好的因为有些呢礼节呢如果不是在经典为什么要规定的，我也会请教一下我的堂主，因为毕竟是堂主他来决定他提出来的都是最合乎礼节。所以我们就按照这个方式来做。另外呢，我们在
送完一本经典，比如说送完一碗古鲁圣经，我们就要送，比如说大悲咒，那我们要换经本了。这个时候我也是建议，前面有一个人来收经典，把经本收下来，后面这些的人帮我来拿经本，我们不要像以前这样很散很乱，啊，这个对我们的形象来讲非常的重要，啊，所以请拜托啊各位呢，拜托一下，就是这一点特别注意一下。那我们请年轻的师兄师姐这种方法出来帮忙服务一下，好不好？至于我们在送会过程里面有时候要跪下来，对不对？那有时也会要什么呀？跪也会要站起来，我们不会一直站着，也不会一直跪。当然，我们要变更这个姿势之前的最后一句的前面抄2个字我们就看到史蒂生会敲了钟再敲了磬了，对不对？然后要变换的时候，这一行变掉最后面的2个字的话，也会敲了什么2声。大家都会马上会变换动作了，是不是？好，这个地方，我发现我们的动作不一致，为什么？因为有些人在听到最后2个磬声的时候会鞠躬，有些人是没有。那其实我的看法是，这2个磬声呢，央是提醒大家要变换姿势的。但是大部分人已经习惯了，这个时候会鞠躬，我们就维持怎么样？鞠躬，因为这个也没有什么不好，我觉得也非常好，就大家意思就好。就是磬要变更姿势，由立姿变成要跪姿最后一行的2个声磬声，大家怎么样？也是一样，一鞠躬再跪下来。好，然后跪的时候要变成立姿最后的那一行的最后2个磬声大家就怎么样？一鞠躬起来，我们就一致，好不好？好，这一次就好。至于要跪下的话，以前我有谈过了。我们跪的话，男生这边是夸什么呢？夸右脚。我们女生这边是夸什么呢？左脚。夸右脚用右手怎么样？反一反。这边就用手往左手，然后另外一手就是什么呢？持经典。这持经典的方式，有人我们发现现在有多种。那以前我是有建议的，就是怎么样呢？直接把这个食指插进去这样拿着，因为怕怎么样会掉了，掉了到时候很麻烦。因为现在有些人会拿这样，一不小心掉下去的话，这是折页很不容易处理。所以我的建议是怎么样呢？练一练以后，这只手就怎么样插进去，这样，然后呢跪下去以后，就绝对怎么样翻开了。那要站起来前也是一样，是不是呢？这样，然后就起来了，然后就往上可以翻开了。我是建议这样，如果有比较好的方式，也可以提供大家参考，我想这一部分因为送经部分要谈蛮多了，那到时候呢，请师兄师姐就是帮忙来，就是提醒大家一下那我想先跳一下，就是先讲一下，因为在上个礼拜里面苏长子又启示这一次，就是我们诵经完以后要怎么礼拜的方式因为以前我刚开始诵完经的话前面的诵经人员会向后面的刘医生鞠躬，然后向这边也鞠躬，这边也鞠躬，对不对？那同时大家也都鞠躬，本来是这样。那后来变成有人念了佛号，接着大家一直念佛号了，然后后来又变成了说没有念佛号了，只有像前面30公里以后，这怎么样？后来又变成了又像这边一鞠躬，这边又一鞠躬。那这边呢？我想提出我的看法，因为说堂主呢上礼拜天有启示这一点，那我用说他是圣师说，因为现在理解呢他是念爱我在同整，交往3切于我。那我看到这一点呢，因为已经快终于了就是那时候我就很简单的跟他谈了一下我谈的就是跟我今天要跟大家做一个报告的一样，我觉得这3种都没有错都没有错，为什么？第一个我们先谈一下，我们诵完经以后念佛号，我觉得没有错，为什么没有错？第一个，实相本来就是没有相的，我们这个佛号只是一个名相，实相本来为相，但是众生不明实相，所以以各种名相来欺众生。佛号有
也是一个名相而已。我举个例子来讲，大家会比较听得懂。比如说我的孩子叫我父亲，但是我这个时候身份是父亲，那父亲是不是就是我呢？不是我，每一个人都父亲。我不是父亲，不是我的专属权。啊，另外再换一个方式来讲啊，灵文法，大家会跟我画上一个等号。一谈到灵文法，不是我，但大家想一下，灵文法真的是我吗？你们上网查一下，灵文法的人很多，说灵文法就是我吗？不代表我啊。那我是灵文法吗？我现在是灵文法，我以前叫灵文法吗？我以前是叫什么？我以后是叫灵文法吗？那灵文法真的是我吗？灵文法是一个名相，那我们为什么要在名相里面执着呢？如果我们今天说我们不能念佛号，那么请问，我们几修道院进来行修的所有修士，难道佛教徒就不能进来吗？基督教徒、佛教徒、其他教徒不能进来吗？我想不是这样吧。如果今天我们不能念佛号，在座的各位至少都会证上第7天、第8层天的菩萨果位，你们接受吗？不要说我不接受了，我不接受菩萨的果位。还有些人已经可以接受无极天的内院啦、无极天的内院啦，就是接受从佛的果位啦，或是将来慢慢升上去了，变成佛了，接受吗？我想，我们以实相来讲，念佛号没有错，但是众生有分别心啊。众生有分别心，生活在一个2元对立的一个世界里面。他会看到，林正常不是佛事啊，刚刚念的也不是弥陀经啊，那为什么念完经以后在那念佛号？他会觉得奇怪啊，是不是？那我们为了吸引众生，我们不念佛号啊，不让他觉得奇怪啊。这样我们诵完经后不念佛号也是对的啦，对不对？我们是什么？权宜的方便的法门啊。我们要什么？吸引众生啊！我们不得不随顺他们的什么性啊？那这个也没有错啊。那天，因为我看到了我们的礼拜6晚上，我看到了大家好像又改了，变成了上面，然后3拜完就结束了。那我想，既然要改，那我就提供我的意见给白师姐跟师兄啊，就是礼拜6晚已经结束很晚了，我就提供一下我的看法。我就说，那改了，那我们也可以这么改啊！我就举个例子，你看看我们生化笔浮完卵从内囊出来，它会像站在2台的3台怎么样？一起攻，像这边一起攻。生化笔向3台一起攻是怎么样？表示大家协助了什么？它完成服卵。那3台相当于会一个礼仪啊，抱歉啊，我今天先收起来一下。表示什么呢？感谢他带领在里面呢，完成了一个服卵的什么呢？一个工作啊，这是一种什么呢？礼貌，一种谦逊。那这是一种非常好的礼仪啊。所以我想，要把这个礼仪的精神，把它贯穿到我们什么诵经里面。所以我就建议啊，提供建议给白师姐参考。就是我们诵完经以后，既然要改啦，也可以啊，诵经人员呢啊，这边后面如果是有人，我们这样一起恭礼，当然后面也要。跟他回礼，然后再向我们师兄敬礼。这个时候师兄呢也要跟一个回礼，再向我们师姐敬礼，师姐一样呢再跟他回礼，表示什么？表示我们前面的诵经人员感谢啊这边协助什么诵经，让这个诵经更怎么样庄严。他们也跟他回礼，表示怎么样？谢谢你们前面这些人员带我来诵经，那这也很好啊，也要展现我们怎么样？很优良的一种很高质的一种气雅，一种气质，一种礼节啊，又什么感恩，又什么情绪啊？白师姐就取了他觉得这样好，但是他跟我讲的又稍微比较多一点啊，他是大家一起敬礼，我是建议他说，像这边的话就是这边敬礼，这边就不动了；这边的话这边敬礼，这边就不动了。那白师姐呢，他把它扩充的更好了，大家一起敬礼。那也没有什么错啊，所以今天我们不谈这些啊，但是因为已经到这边了，所以
我必须要提一下，因为苏堂主他给我看，那我当初呢，我就把我这个理念马上跟他讲，马上跟他讲。李副堂主在旁边应该在写资料。李副堂主一听到我说，我们就把我们这种跟圣化比一样的这种亲信礼让这种礼仪的方式，把它贯穿下来，向两边呢一样敬礼，要非常大的礼这样也非常的有礼貌，很好啊。没有想到李副堂主上面写字竟然突然间冒出一句话：“礼多人不怪。”这个很好那因为苏堂主他是要上借我我不好意思怎么讲？我就跟他说，大家有意见，这个堂主来裁决嘛，一统之主嘛。那如果说我要的，我会选择怎么样？从圣化比这样下来，贯穿下来的这种亲训，这种什么礼貌，这种文质彬彬、气雅非常气息，感觉上非常高雅的这种礼我会选择这一个。所以今天我会提到这个，因为上礼拜呢，因为苏堂主有这样一个请示，所以我顺便就跟他做一个报告我想我们的礼仪最好是有惯性的，而且能展示我们的高度的什么气质，跟高度的什么内涵，这才是最重要的。至于不必要的礼仪，如果今天能一致，那我们继续留用；如果不必要的礼仪不能一致，我们就跟它取消掉。因为不取消会乱。但是如果是必要的礼仪，大家做的不一致，我们要设法把它怎么样统整起来。我们一定要这样的一个理念就像我们敲钟鼓声的时候，钟鼓在敲的时候，马上会有人跟着敬礼，有些人就陪着敬礼，然后很乱。那我觉得那个不必要。记得什么呢？圣化比要进内堂的时候，那一个什么陪着他敬礼是有必要的。还有另外一个，我还不敢讲我想由我们的副堂主来决定我一直不敢谈的，就是什么？我们在念书文的时候，大家跪下来了，主医生在念书文跪下来，后面的主医生也跪下来。念书文的主医生会行个三叩首礼，后面的这一排跟着三叩首礼，但是旁边并没有跟着做三叩首礼。我一直在想，为什么后面这一排要行三叩首礼呢？那如果是可以一致的话，很不错，但是又不一致尤其是什么？有外面的三星大的进来的时候，当主席生的时候，那更乱了那我在想，我们主席生要念书文，他跪下来行三叩首礼，即使这是他就位的仪式，就像以前我们那个钟鼓声要就位，是不是要行一个三叩首礼呢？那后面的主席生要行三叩首礼，它有什么样的意义呢？我一直想不起来但是我不敢说这个就取消掉。我想这部分还是由我们的副堂主顾问来做一个决定，要不要因为这部分坦白讲不是很一致如果一致的话，我们留下来没关系，但是不一致。那不一致的话，如果没有必要的话，我们就不要做。那有必要的话，我们要设法给它统整一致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目标今天先做了一场了。我想今天我们就到这边就结束了。很谢谢各位谢谢。